卡塔尔世界杯上，除了看不到中国足球队的身影，却充满了中国元素。首先，卡塔尔世界杯的主场馆今晚就是中国制造的，而且这个球场还是目前建造难度最高的建筑，场馆外面的空调系统也是中国安装的，真正的将科技和实干结合到了极致。场馆内的 LED 屏幕也是用的我国制造的耐高温和耐阳光的高性能材料。除了这些，就连接送的公交车都是我国的河南宇通客车，就连裁判中国也有三名入选。总之，中国元素时刻围绕在卡塔尔世界杯周围，想到球员的衣服、裁判的哨子和喇叭都是中国制造，而且中国的品牌也有很多赞助卡塔尔世界杯的，比如万达、海信、 Vivo 等等。虽然国足没去，但中国制造对卡塔尔世界杯的影响很大，让全世界都看到了中国品质。这次世界杯后，中国的建筑技艺一定会扬名世界，我国也能因此大赚一笔。不得不说，基建狂魔的称号可不是白叫的。卡塔尔原本也是和中国比较亲近的国家，而且在我国一带一路建设中有很重要的地位，唯一的遗憾就是世界杯中没有国足的身影。虽然国足没能参加世界杯，但中国制造可是给卡塔尔世界杯狠狠地出了一份力，卡塔尔的基建水平也因此提升了不止一个档次。有了这一次亲密的合作，相信中国和中东地区国家也会有更多的合作机会，借着世界杯的影响力把中国元素传递给全世界，让全世界的人都见识到中国制造的优秀。卡塔尔世界杯的中国元素也成为了网友们调侃中国国足的方式，球迷们都纷纷吐槽，只差一支中国球队了，该有的没有，中国队进来就完整了。对此你有什么看法呢？